不怕死吗？人对美好生活的向往是永远不会被消灭。你还没有遇见真正的对手。你和全智峰到底是真夫妻还是假夫妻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上次送你的关斩魂合适吗？抄家伙，远处千石峰必须得死。我希望你能找到千石峰，无论他是活着